女神 hit 爆網，欣怡感激四条傾。郑欣宜最近推出新歌《女神》，上在网上平台一日就已经录得600,000嘅点击率佳绩，成绩彪炳，令佢相当感谢外界嘅支持。对于新歌受欢迎，欣宜就有嘢要同几个好重要嘅男人讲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oyce 鄭欣宜啊，多謝你喜歡我首歌《女神》和埋個 MV。但其實咧呢一首歌咧，最需要多謝的人是黃偉文、藍奕邦、何珊和張少榮，因為冇佢哋咧，根本呢一首歌和埋呢一首歌的 MV 咧唔會存在的，所以我都要在呢一度多謝你哋。